哎，哎，知道吗？你别动啊！你别动，你别咬我！你别动！哎，你别听，你别咬我啊！别动我啊！操！猫仔，啊，跑到那下面去了。捞上来！哎，放这！俺跑了，俺跑了，快冻死了！没事，不要怕。然后，我操，这只猫好凶啊！慢点！然后，你先把吊箱收拾了，然后把猫放到里面。抓紧去宠物医院看看，因为我担心这猫要被冻死了。快！现在我们要把这个东西倒出来，然后放到吊箱里面。蛇似的感觉。
好好，你松手，你松手，好。给他留个空，不至于被憋死。给鱼看病吗？对对对，有只猫。好好，等一下。喝多了。哎呦。有血，然后这个哦，就破一个口，毛掉了是吧？对，这边的时间长了挣扎了，肯定破了。我还以为是皮掉了呢。我以为是皮掉了。皮没事儿。皮没事，就是挺受伤。就一点皮外伤，就是脚有点肿。就这边扎死了，扎时间长了，血循环不了。血不循环了啊？那就抹点药膏什么的。吃点药，让他不让去那看看了，让他扎就吃点药就行了。那是简单。打针明天给他喂药，我今天不吃。啊。看一下，在这。猫粮，罐头啥的，猫条。然后他就死掉了，死得偷偷的。猪，黎明。Thank you.